我们这边连续下了3天的大雨了，虽然现在也在下雨啊，但是要稍微下的小一点。我们准备去给我们家地里面的那个玉米追一下肥。现在蔡伟正在那里舀这个肥料，我们去看一下他舀的是什么肥料。肥料弄好没有？出发了，又开始下雨了。什么？发起3对。料施肥呀，只弄料施肥是不是？啊。这个天天下雨，哈儿又下大了，搞快点去丢了好回来。蔡荣轩，给我快点呀！你打起伞，这儿雨又下大了。下大了就打起把小伞。哎，快点走前面，小心点，不要摔到了哈。哎呦，下大了呀，给我快点，2下子去。打好啊。打好，我来提肥料。来提这个空桶。好。趁着现在雨下的小一点，赶紧去把这个玉米给它追一下肥，因为前一段时间那个玉米地太干了，然后一直都不长，因为家里面又没有人带小孩，所以说下雨也要把它带到坡上去。看这个玉米是我们种的最早的一批啊，已经长了有这么高了，现在还要来给它追一下肥。这个是以前盖过薄膜的。这下面也有这么大一块，这下面这个地里面的洋芋都还没有挖，这么大一块，我要去丢肥料了。现在终于丢完了，要准备开始回家了。蔡荣轩，把伞打好，快点走了。刚刚把这个玉米的肥料给丢了，在这个玉米里面地里面去钻了一圈，感觉头发，然后现在身上都有一点打湿了，就准备回去了。我们这边这个玉米，看我身后，这个我们家的玉米，现在给它追1次肥，以后就不用管它了，到时候就直接来搬玉米了。不知道朋友们，你们那边的玉米会不会去给它追肥？